these few days, the nation witnessed how Aloysius touched the heart of millions from all walks of life. He lost a great star, an awesome co-actor, a future scriptwriter and director. 从大哥开创午夜媒体开始到现在，你一直是一个坚强不倒的顶梁柱，无私奉献，尽你所能，给予每一个人全心。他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非常非常善良。 He always took time to stop and cared. He always will reach out and help someone. 他真的是太有诚意的，他不会让你觉得想要图你什么好处，他真的是用他的心花时间跟你相处，完全没有敷衍。So when mom was crying with him by his bed, the first reply that he actually gave was, "Mom, don't cry. If you cry, I'll cry too." For being that special person that inspires everybody. 我们都会把他的专业和激情继续的发挥，我们把他的爱心继续的发扬，然后让他安安静静、安逸地成为我们的天使，守护着我们。 天还残留你痕迹的房间，坐上那一杯咖啡，你走后有需要去问问谁？把讯息重复删减，脑海里你画面全都出现，关上灯后的堡垒又白到灰，渲染了整个世界。 黑色的寂寞在逗留，陪伴我无尽的守候，等不到的尽头是你的裙摆，逐渐褪色的梦，黑色的回忆在沉默，旁观我固执摆动，挥霍，该走的人他最终还是。 黑色占据了我的所有，掩盖我所有脆弱，替我承受，安静着，把伤痛全都没收。黑色的寂寞在逗留，陪伴我无尽的守候，等不到的尽头是你的唇。 逐渐褪色的梦，黑色的回忆在沉默，旁观我不知白都挥霍，离开了光源，希望渐渐退缩，黑暗之中沉默，等待着悲伤远走。 大家好。其实今天我老实说也不晓得应该带着一个怎么样的心情来跟大家说话，然后呢开始我们今天的这个纪念会。一年前发生的事情，我相信大家现在心里还很有余悸，然后呢一直也还在想着说，
怎么样去接受这样的一个事实。不过我相信这一年来哦，可能大家呢都已经在某个程度上也理解了，可能人生就是这个样子。今天呢这一周年的这个纪念会，其实是要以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来纪念Aloysius，让我们看到呢其实他的作品，然后呢他曾经给我们留下的很多东西一直都在我们的心里头，所以才筹办了这样的一个简单的纪念会。所以也要代表Aloysius还有他的家人非常感谢所有的朋友今天呢特别抽空出席哦。那当然我也知道很多朋友想来也发了简讯也发了 email， 可是没有办法来到现场，包括可能现在在看 Facebook Live 的朋友，真的非常谢谢你们那么爱戴 Aloysius。 那今天这个简单的纪念会，以刚刚我们看到去年发生的事情的一些摘录开始，那下来呢我们也会有个别不同的人会来到这个舞台上跟大家分享一些心里的一些心情，这一年下来自己走过的一个路程，然后有什么东西要跟大家分享的。所以现在我们先邀请 Aloysius 的哥哥 Jefferson 先来舞台上好了，不用拍手，不用拍手，来我们请 Jeff。 Hi, first and foremost, I'd like to thank everybody for your presence today to come for his memorial. I didn't prepare a script or I didn't prepare anything in writing because there's no right way or real way to treat or say anything. Every time when it pertains, every time when it's addressing towards him. Thank you everybody for coming. I think they say time will heal. That's what they all say. When such things happen. But I can tell you honestly speak. Every single day, just reminds us of his absence. Not a single day pass. My nephew was just behind me asking where is Zig Zig. But still, I think it's difficult for our family to even still try to heal ourselves for the past 1 year. Aside from me saying thank you, my parents will address the public to say thank you to all his fans and for everybody's support as well. So I'll just jump right through the next event. Thank you. Aloysius 的爸爸，谢谢你们支持 Aloysius， 体贴 Aloysius 跟关心他。虽然他过世了一年，大家还是这么永远的记得他。Hi everyone, I know that though. I know that the past year hasn't been easy for any of us. Aloysius was a bigger brother and someone that I always looked up to. He was one that I would always go to for advice.
whether is it for my career or my personal life. I actually went to him for advice so much that he actually told me once that, you know, stop coming to me for advice, just do what you want to do. You're old enough to decide for yourself what's best for you. And he was always very harsh with his words, but you know that it's true, and you get so annoyed with him, but he's so wise that 99% of the time, he will be right. I always called him an old man because he had a lot of wisdom in him, and that's just really who he was. I wish that I could hear his Da Dao Li again. Aloysius always wanted the best for everyone, and I'm very sure that he'll be really proud of how far each and every one of us has come. Thank you.其实我记得我第一次遇到Aloy的时候是在百岁大吉的拍摄现场，那个时候他已经是一个当红小生了，然后我还在演很多的小角色，我还在跑龙套，不过他也是上前来跟我打了一声招呼，然后我们聊天聊了很久。我一直都相信人跟人之间的相遇是一种缘分，是这个缘分让我遇到了他。如果没有他，不可能有今天的我。 如果没有他，从小到大一直觉得很孤单的我，也不会有现在这么一个好的大家庭。我还记得我刚出道的第一年，战战兢兢，感觉很迷茫，完全不知道要怎么做。他给了我很多很多的安全感。我常常有心事的时候，我就会发一通简讯给他。他很忙，他。不但在拍戏，还自己做很多提升自己的一些事情。不过，虽然很忙，他一定会抽出时间来陪我聊天，来辅导我，教我怎么做一个好的演员，怎么做一个好的人。有一天我就问他：“你为什么要做这些东西？我不是你的任何人。” 我只是你的一个师弟而已，你完全不需要放这么多的心思。那个时候他就跟我说了一句话，他说：“大哥赐给我一个礼物，大哥把我当成他的责任，大哥给了我很多爱。今天我想把这份礼物送给你，我希望有一天如果你有能力。” 你做到的时候，你再把这份爱、这份礼物送给别人。他就是一个这么有责任感、这么照顾我们所有人的一个人。之前我们常常会一起去唱歌，然后虽然他每次是会觉得我唱歌不怎么样了，不过呢，他还是会陪我一起唱。所以今天我想。 请我们另外一个兄弟，迪莫迪，我们再来一起唱一次。 成就一番大事业，但我尽力贡献你一份微薄的力量。也许我自己不能发出完整光和亮，但我能为你独孤的光芒。对不起，我从来都不在乎。 自己不是一个大人物，专业。
是一种幸福。看到你人总是忙忙碌碌，我的时间由我控制，平凡日子一样会重视。出望江光和亮，但我能不能够是带来足够的光芒。我从来都不在乎自己不是一个大人物，因为平凡也是一种幸福。看到名人总是忙忙碌碌，我的世界由我控制，平凡日子一样会充实。我从来都不在乎自己不是一个大人物，因为平凡也是一种幸福。看到名人总是忙忙碌碌，我的世界由我控制，平凡日子一样会充实。我从来都不在乎自己不是一个大人物，因为平凡也是一种幸福。看到名人总是忙忙碌碌，我的世界由我控制，平凡日子一样会充实。Hi everyone. I'm sure we all miss Aloysius very much. And I'm sure if he heard me and Zijie sing that song, he will be rolling his eyes nonstop also. Yeah. I just want to share an anecdote between me and Aloysius. I was speaking to him a couple of weeks before his passing. I was sharing with him about a difficult period that I was going through. I actually got injured very badly, and I was just sharing with him. I didn't even tell him that I got injured. He just heard, and he came to me and he spoke to me. And the biggest takeaway that I got, and he kept emphasizing on this, is that don't overwork yourself and just power through, because the tough times don't last. And I'm sure that the past 1 year for all of us has been very tough, and tough times are bound to come by. This is only the start of the new year. So I just want to share with everyone what Aloysius shared with me and his words of advice. And when you're facing a tough time, just remember what Aloysius told me before. Yeah, just power through and don't overwork yourself. Yeah, so I wish that everybody here take care of yourself, and yeah, just keep Aloysius close to your heart. Thank you. Hi everyone. I'm not very good with words, so I'm just going to sing a song. This is a duet of Aloysius' song. It's called Hei Se Yan Lei.
的房间，桌上那一杯咖啡，你就不用需要去温暖谁，把信息重复删减，脑海里你画面却又出现，关上灯后的芭蕾又白到灰，渲染了整个世界，黑色的寂寞在逗留，陪伴我无尽的守候，等不到的尽头是你的纯白，逐渐褪色的梦，黑色的回忆在沉默，旁观我不知爱的挥霍，该走的人他最终还是会走，不愿回头的我，黑色的眼泪在流，天还残留你痕迹的房间，桌上那一杯咖啡，你就不用需要去温暖谁，把讯息重复删减，脑海里你画面却又出现，关上灯后的芭蕾又白到灰，渲染了整个世界，黑色的寂寞在逗留，陪伴我无尽的守候，等不到的尽头是你的纯白，逐渐褪色的梦，黑色的回忆在沉默，旁观我不知白都挥霍，该走的人他最终还是会走，不愿回头的我，黑色的眼泪在流，但是占据了我的所有，掩盖我所有脆弱，替我承受，安静的把伤痛全都不说，黑色的寂寞在逗留，陪伴我无尽的守候，的尽头是你的纯白，逐渐褪色的梦，黑色的回忆在沉默，旁观我不知白头，光源希望渐渐退缩，黑暗之中生活，等待着悲伤远走。2019年是一个非常艰难的一年，即使你现在叫我站在台上要说跟老师说话的时候，其实我也不知道我应该怎么说，因为我是一个基本上非常感性的人，一叫我讲什么，我的嘴巴还没有开始讲，我的眼泪就会先掉。其实Alicia 走了，可是他的爱，他的精神其实一直都在。我有在问为什么要把他带走，
往往没治好的人都会先走。然后唯一的答案我能告诉自己的是，因为上天很爱惜他，可能还有更好的 plan 给 Aloysius。 他每次叫我姐姐姐姐，可是真正的最大的人是他，他每次给我最多 advice 的。我很舍不得 Aloysius 走，但是我相信我们大家都非常爱他。当我们爱一个人，我们要很放心的让他走。All I can say, we love you, Aloysius, and you'll always be remembered inside everybody's heart. In 我们开始我下来的这一段小分享之前，要真的再一次，我知道，如果心里感恩的话，再说多少遍，人家都会感受得到。然后只是要非常感谢，在去年这事件发生之后啊，第一时间跳出来的很多人，包括以前他学校的学长，然后呢身边的好朋友，然后整个午夜媒体，包括家人对我们午夜媒体的信任，让我们能够很顺利的，让他的最后一程哦就走得比较踏实，然后他自己也能现在可能开开心心的在看着我们。今天要再一次非常感谢所有的朋友特别抽空然后来到现场，包括可能现在在看直播的朋友，真的要非常感谢你们。我自己本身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要求，我不是一个常常会想把很感性的东西放在可能我们的社交媒体上面的一个人。如果下来你们真的看到我 po 了什么东西，我只是需要一个管道去抒发一下心里的一种感受，所以你们不用叫我加油，不用叫我怎样，我觉得大家心里都能够感受得到，所以可能一个笑脸或者是一个爱心其实已经很足够了，我也不想让所有的人觉得很煽情。现在可能大略跟大家分享，简单的分享 Aloysius 在我心目中是扮演着一个怎么样的角色。很多很多年前，当我拍《还有明天》的时候，就碰到了这样的一个小男孩，十来岁，非常精灵，非常可爱，然后妈妈常常带着他跑片场，然后我就觉得，哎，这个小男生其实挺有灵气的。后来呢，开始熟络了之后有一段空窗期啦，大家都知道，如果你有看报道的话，有一小段时间他其实是变叛逆了啦，所以那段空窗期其实就失去联络了。直到他服完兵役之后，突然间我在我自己的 blog 上面看到了他的留言，然后就问我说，哎，你还记得我吗？然后我现在服完兵役了，只是留一个小小的讯息，希望你一切都很好。 That was what he says, and because of that we started to reconnect。开始联络了之后，我知道他服完兵役，也不晓得自己要做些什么，然后聊啊聊的，他就说可能他希望再往演艺圈发展。也就因为这样，那个夏天他就成为了里面的其中一个主角，跟徐冰一起。那徐冰今天因为拍戏了，所以没有办法来到现场。后来午夜媒体成立了，他是我们其中的一个中间分子，一直陪伴着大家。我相信所有爱戴他的粉丝，包括我们所有午夜媒体的同事都知道。就这样辗转几年下来了，他是最努力的那一个。什么东西我只要交到他手上的话，老实说我不用说太多，他自己会去做。如果接到了什么角色，我跟他讲说已经有这样的一个角色，他自己会去做准备工作，真的是让我很少操心的。其他人可能我骂啊，然后我讲啊，很多，可是对于 Aloysius 从来没有。包括一些小事件，包括酒驾的事件，我自己在回头看他发给我的简讯的时候，
他也曾经跟我说，他最难开口就是要跟我讲他犯了一些小错误。那当然，这些东西对我来说，他成功或者是很努力做的很多东西，都已经抵过了这一些人生中可能我们必须要走的一些小波折、小路程。然后呢，直到了去年的一月份，我接到了 Kenny 的一通简讯，然后隔天我们在聊天的时候，他就说他在纽西兰发生了一些意外。之后我就飞到纽西兰去，然后坦白说，我们也没有想到事态会那么严重了。在纽西兰的那几天，是我们最难过的那几天。除了心里难过，是要跨过那一步，真的不简单。所以，经历过这些事情的人才会知道，其实这样的一件事情对心有多伤。然后我现在可以很坦白的跟大家说，可能我也只会说这一两次。从事件发生到现在，没有一天的日子是好过的。但是因为日子还是要继续，所以在某个程度上，很多的东西只能隐藏在自己的心里，包括我相信很多喜欢爱戴尔·罗伊斯的朋友都是这样。在要准备这一场一周年的这个纪念会的时候，前几个月我们开始在想能够怎么样办这个活动，做得越简单越好，因为罗伊斯姐不是一个希望做到很夸张，然后呢很轻浮，然后很多花俏的东西的人，所以呢我们尽量把它做得越简单越好。我自己庆幸可能在书写文笔上面还有一点点的能力，所以在刚刚过去不久前，我自己写了一首歌，然后里面呢其实就是要把我这一整年的心情跟大家一起分享，所以跟大家一起分享这首歌曲。Yeah.
相互依偎，谈天又说地，微微唱着同样旋律，让时间搁浅，寂寞远离。这世界没有了你是一种遗憾，这世界没有了你变得如此的难，我来回在原地打转，这世界没有了你我毫不坦然，这世界没有呀、yeah, ，放纵我的任性。呀，非常谢谢作曲人哦 ，Hubert 宇哲。然后呢，在我第一时间说想要把我心情抒发出来的时候，马上就跳出来，然后呢跟我一起做了这样的一首歌。啊、只是一个非常简单的纪念方式。然后也要谢谢他，曾经在我的生命里头出现过。OK， 再一次非常谢谢所有的朋友今天出席我们这一场非常简单的纪念仪式。那当然，待会儿呢，大家也可以就是呀，要聊聊天，然后呢，要互相慰问一下的，也可以留下来。最后我们剪辑了一段的 Aloysius 之前的一些作品，然后呢，让他自己用他唱过的一首歌来跟大家说一声谢谢。这首歌对我来说，我觉得歌词非常的有意义，可能你们曾经听过。然后呢，他自己的版本，然后配合我们看到他曾经有过的作品，把这首歌献给所有喜欢 Aloysius、爱戴 Aloysius 的所有朋友，谢谢。流星刹那划过。许下了这心愿，希望我愿望能实现，希望我找到一片天，希望我坚持理念，随着梦人遨游。你给了我天使的眼睛，将世界看远近，你给了我尝试的勇气，的失败你给了我目标去锁定，前路的指引坚持不一定超越我自己，这全都因为你。流星刹那划过浩瀚天际，而你我思来许下了这心愿，希望我愿望能实现，希望我找到一片天，希望我坚持理念随着梦人遨游。
眼睛，将世界看很清。你给了我尝试的勇气，对失败不敢畏惧。你给了我目标去锁定，前